Hello，大家好，我是小崔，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啊，跟大家聊一聊这个美国这片神奇的这大地上面出现的这种奇闻趣事吧。就觉得我生活在这儿4年哈，来美国4年，有一些人真的是觉得是让我脑洞大开，觉得非常的奇葩。这些人，这些思维，你看看美国这个自由的土地上面都滋生出来什么样的这些另类吧，可以说是绝大多数人还是正常的，但是有一部分人觉得是绝对是这个颠覆你的三观哈，让人觉得都很可笑。他跟正常人的认知是完完全全不一样的。我第一个觉得很可笑的就是这个，我刚来美国的时候哈，我继父他的亲儿子白人哈，40多岁了。我刚来的时候，他居然问我一个问题，他问我，你用冰箱不用？平时在中国，就是他的认知里面和中国现在还是一个非常贫穷落后的一个地方。甚至这个家用电器都没普及，所以他才能问出来这样一个地方，问出来这，所以他才能问出来这样一个话哈。那他这个骨子里面、血液里面啊，就有点充满了美国白人的有一些部分人啊，这种无知的、骄傲、自大、自满的这种性格。美国白人那个骨子里面有一种这种基因在里边啊，这不是说是一代人、2代人这样的，这可能是这个100多年以来哈。随着这个战争啊和美国的发展史，就是我个人的这种观念哈，这是慢慢积累下来的。而且美国是一个骁勇善战的民族哈，而且非常的这种怎么说呢，自大吧，有点霸权这样的。他好像也习惯了，所以说好多美国人民哈，他嘴上不说，然后你跟他打交道啊、交谈的过程中啊，他也会表现出来很谦和。但是时不时的，他能从这种袒露出来，这种对美国的自信啊啥的。有一些老美，我跟他就是简单交流的时候，他会问你喜欢不喜欢啊美国啊什么的，就言语之中，会流露出来他对美国的这种自信跟这种自豪感。包括对这些小孩的教育啊之类的，从来都是鼓励式的教育，即便是这个孩子出生环境不好，他没有受到良好的这个教育。然后他也没有天分，你知道吧？根本就没天分。但是他把他的家长、父母还会把他夸成一朵花一样的，他不会有丝毫的这种自卑感，不会这个和别人去相比。考试成绩他也不知道，好多这个连考试成绩都不公布，所以他从小到大根本就没有自卑感可言。就是没有受过打击这样的。所以综合这种因素哈，你会能想到这种环境下面长大的这种美国人，他的这种自信是从何而来的？当然，我说的不是一概而论啊，不是全部的人，是有一部分人。这是一个例子吧啊。另外一个就是美国，它有好多这种小组织哈，民间的这种组织，这种组织就是你可以去爱好这个爱好那个。有的组织它甚至认为地球到现在都是平面，它不赞成地球是圆的，即便是这个已经探索太空那么长时间了，从太空看地球就是个圆的，他也不相信，他就是认为这个地球是平面。我就举个这样的例子啊。那还有好多这个别的组织，我就是不知道能不能说哈，因为我怕这个。所以你看这个美国这一片神奇自由的土地，它真的是能让这个形形色色的人都能在这里生长哈。我原来的视频，有的视频会讲美国是一个就是说是太过于自由，像一个放养长大的一个社会一样。大家所知道的好多大城市哈，那真的是就是市里边的人，就是像纽约呀、什么波士顿呐像这种的大城市。像那个有地铁，美国只有几个城市有地铁。别看它这个这么什么，因为它居住人口太分散了，相对来说哈。所以说他们好多人啊都是生活在这种小城市偏远的，而且有的人都是那种很偏僻的，他就喜欢扎根在那种大农村荒无人烟的那种地方。所以说他们都是野蛮生长长大的，放养长大的那种感觉哈。有那种基因就是有点那种野蛮的那种基因哈。
所以说你感觉你看他那个有的时候在街上骑摩托的也好，或者是在街上溜冰的也好，戴个耳机啊什么摇头晃脑的之类的，或者是这个披肩散发之类的，他活的都是非常非常自我的这些人，而且在他的整个生命中哈，和这个中国的传统文化呀也不一样。他就是一旦成年了之后啊，父母也不管那么多啊，你自己该怎么扑腾怎么扑腾，怎么工作怎么工作。就是说是这种性格哈，和那个社会环境啊、社会体制有很大的这种关系吧，就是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情况。而且就是如果说你经常看那些总统的演讲呀，或者是每天早上的圣经的那种宣讲啊之类的哈，下面坐的很多很多观众，总统去那儿演讲啊，比如说特朗普去演讲之类的，那人都跟打了鸡血一样。特朗普什么说一句那个什么什么再创辉煌呀，再创美国辉煌啊，然后下面人跟洗脑了一样，都疯了，吹口哨的、鼓掌的、挥舞拳头了 ，American American 就是美国的万岁，美国万岁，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啊，就跟洗脑了一样，这些人就跟打鸡血了一样。然后那种教会啊，就那种电视上面的宣讲之类的，宣讲圣经啊，宣讲什么基督啊、耶稣啊之类的，下面也是跟打鸡血了一样。就是他这种文化就是这样的。但是的话，美国人是对于这个民族的话是很抱团的。就是说怎么样呢？比如说是商会啊，在外国的商会哈，一般情况下，美国只有一个商会，就是美国总商会，所有的美国人在国外，都是这一个商会啊，他没有说是分什么东西南北啊，或者是这个州那个州，华盛顿啊，我们佛罗里达呀什么，没有这样分，都是美国人。我觉得这个是这个怎么说呢？区别也挺大的一个地方哈。他们确实是挺善战，而且这个针对性是非常强，很要强的一个民族啊。在这儿待了这几年，感觉是他是这个血液里面带着的。但是即便是这样，美国现在我觉得也是属于一个很纠结呀，他这个也是很变态的一个阶段，属于很分离的一个阶段，就是两党之争啊很厉害。两党之争的这个区别很厉害，好多州跟州之间的这个文化差异、政治差异越来越大。这个今年开始，这个拜登上台之后啊，也是人口迁移的很厉害，就是选择选边站吧，可以说是。比如说，有的州是民主党的州，有的州是共和党的州。那你倾向于哪个州啊？往哪儿搬？今年好像人口迁移就是比较厉害一点。所以这个美国是不是在走向这个分崩离析啊？在分裂一样，就是这个意思，也有可能。咱们拭目以待吧。反正这2年是不太平，而且这个自从这个新冠来了之后啊，然后新的总统拜登也上台了，咱可以看看，拭目以待。就是这半年啊，或者是一年时间，肯定会有好多新政策上台，大家可以拭目以待。今天就跟大家聊这么多，点个关注、转发、评论、点赞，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